尼克环保科技有限公司专业研发生产卧式废纸打包机10几年，坐落于江苏省无锡市，靠近港口，物流通畅。我司产品具有效率高、出包快、智能快、低噪音、能耗低、性能稳定等优势，可根据您的需求非标定制，是国内外打包站和资源回收站老板长期合作的伙伴，收到了大量好评。无论是纸板、塑料还是废旧金属，我们都能帮您高效打包处理。尼克废纸打包机用心考量每一处细节。